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生活有点子。花露水配上木夹子能干嘛呢？这个妙用你肯定不知道，一起来看一看吧。首先呢，我们要把木夹子放到碗里面，然后准备一点花露水，给它倒在夹子上面。花露水我们可以多倒一点哦，我们要把夹子全部浸湿。倒完后，我们要把这个夹子给它浸泡5分钟，大家不要走哦，我们一起来看看效果。时间到了，我们把浸有花露水的夹子夹在空调的扇叶上面。可能很多朋友在想，这是在干嘛呢？大家别着急，我们接着往后面看。因为夹子上带有花露水的淡淡香味，我们把空调打开，空调里面的风吹出来就更凉爽了，还带着花露水淡淡的香味。花露水不仅能用来驱蚊，还能清新咱们家里的空气。如果家里有爱抽烟的朋友，相信一定会用得到。这样咱们室内就再也没有烟味了，非常简单实用的小妙招，大家试一试，效果就知道了。喜欢就记得帮忙转发分享出去，谢谢你们。